音效设计学习3步走：先底音，空无一人，配神秘。在你身有啥就配啥。Sorry, the number you have reached is not in. 然后摩擦和重音，重点强调用 hit。乱甩镜头就用 hosh。最后一步，音乐晚点出，音效和音乐出现的时间可以错开点。We're sorry, the number you have reached is not in service. Please check. 当然，我这是把原片音乐关了之后，自己去搭配和练习的。我发现这样学习音效设计啊，有点意思，你也可以试试。另外，我自制的音效包呢，昨天又更新了一个包，就是音效库9儿童、滑稽、综艺、搞笑音效，大概500个音效。所以您购买我的音效库，我会持续更新，秋实就和其他人做点不一样的服务。我们下期见。